在家里没有人的时候，呲牙咧嘴、张牙舞爪，给它翻拌均匀。老铁们，这个就是山药窝窝头的做法，口感柔软滑嫩，性感 Q 弹，完全可以当做主食来吃，传递健康美食，让生活不再无味。感谢大家的支持，我们下个视频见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今天给大家分享大排档盐水花生的做法。首先，咱在选花生的时候啊，最好选用这种从土里现抠出来的，它这个瓤呢一挤都是带浆的，做出来非常好吃。把上面这层泥给它清洗干净。接下来咱们起锅烧水，花生冷水下锅，往里加点葱姜大料，